20块钱，赶紧把20块钱的拍下来啊、哦！其实确实是挺不错的，来吧，看一下，就这一个 ，nice。这边。OK， 不错不错，我们正好一家4口专座。这个4星级的游轮小船吧，还可以啊，人数不是很多，很宽敞。终于，我们一家4口坐上了漓江的游船，心中满满的雀跃与期待啊！船缓缓驶入漓江的画卷之中，江水悠悠，两岸的风景如同梦幻般在眼前展开。尽管天空中的阳光有些羞涩，没有倾洒下那耀眼的光芒，但漓江两岸的风景却丝毫不减其独特的魅力，反而重现出一种别样的美。两岸的树木在不强烈的阳光下，轮廓变得柔和，像是水墨画中的笔触，影影绰绰地勾勒出一片诗意的世界。没有阳光的加持，漓江像是换了一副面容，以一种内敛含蓄的美展现在眼前。这种美不张扬，却更能深入内心，让人细细品味。山峦像是被大自然精心雕琢的翠玉，层层峦峦在云雾缭绕中时隐时现，连绵不绝的秀气的婉约的山峦倒映在碧绿的江水中。小克感慨，就像是闯入了一个与世隔绝的世外桃源，每一处景色都是大自然馈赠的宝藏，心中的烦恼在这一瞬间被涤荡得一干二净。他情不自禁沉浸在这样的景色里，感觉自己仿佛也成为了其中的一部分，和这山水一同呼吸。清澈碧绿的江水流动的就如同舒缓的乐章，每一个音符都在洗涤他的心灵。小克被这漓江的景色彻底完全征服。很高兴。嗨，人工的，哇，真的，因为它这个山这个形状啊特别好。小克说，周围全是大自然，没有别的人工的痕迹啊，真的很好看。我把头都吃了，吃了好吃吗？这个小鱼很好吃啊，30块钱一份，使劲给我们推荐。我说要一份吧，哎，挺好吃的啊，价格也还可以，很漂亮，很漂亮，真的很漂亮，太值得了。 And the water, 这个水， I want to swim. 他说我想跳下去游，非常推荐。看小克把鱼头都吃了，好吃，他那个刺都吃了啊。这个4星级的游船吧，我觉得挺好，不拥挤。如果带老人出来玩的话吧，坐这个船很好。我们全家更多的是一种敬畏之感，面对这鬼斧神工的美景，感觉自己如同沧海一粟般渺小。漓江的山水像是一本古老而深邃的书，我们只能默默欣赏，不敢妄言解读。我们已经词穷，无法用更华丽更美好的语言来描述这美景，只有继续沉沦于这美景中，别无选择。这个鱼肉很好吃，挺好吃的啊，所以说他们推荐吧，可以试一下啊。不错不错。20块钱，这也。不是这个的大。对呀，这个和这个，完了这个。赶紧把20块钱的拍下来啊、哦！其实确实是挺不错的，来吧，看一下，就这一个。我们这个漓江游怎么样呀？是非常好，非常值得推荐，是吧？特别好，真的很好啊，太漂亮了。